秀林乡第二座三站纳古塔镇式启用了，历经了三年多的时间，秀林乡长王玫瑰、秀林乡民代表会主席骆彦玲感谢部落族人的支持，共同来解决墓地不足的问题，让祭拜的环境更加人性化。第3月18日，三站纳古墙从秀林乡公所迁入三站纳古墙，让祖先回到自己的家。3月28日，三站纳古墙也正式启用了。秀林乡长王玫瑰有感而发的说明，三站纳古墙推动的过程，也感谢族人们支持。真的，那时候想到以前，我们从108年开始，我们諮商同意前通过是108年，在108年12月之前。不知道几次的行使同意权，没有过就是没有过，不是人数不够就是来骂人。那时候我很担心，为什么担心？公墓快满账了，真的要有我们的族人过世，上到拍印的，一个全部木家骨。其实你还好，你那个林玉郎诶副主席是都还要干得多，是他那么接的。啊，两十八号、十八台，什么跟有林玉郎诶。我们给我们林义郎前副主席掌声，掌声鼓励欢迎。在他的协助之下，真的是一户一户慢慢慢慢，还有我们的村长，当时的村长也是慢慢慢慢有，我们都在合作了哈。所以社区就是要合作，事情才会有看得见，事情才能够完成。所以这个陆续，来到这个八号村。啊！就我那木的的诶，通过个木的不能够等那个安等的什么路都阿就，你看那个样啦。你看你木什木诶，巴达斯你啥路你米索索诶，卡库那马努米马努，当跟那个诶，当跟那个诶，跟那巴达斯那里，你达达比个那木的盖章跟谁互动了？好，我要真的谢谢这位县长哦，在这个部分哦，也协他的团队也协助我们。如何去解决？因为每个村跟其他人啊，所状况问题，你跟着干了，问题他你跟着干了，跟其他人好收的收，不得百分的呢，觉得你比得收诶是你的啊，我的还蛮苦苦木的，也是没有，马哈萨巴格罗等等这个六点钟啊么。玫瑰表示，相当感谢秀林乡民代表会全力的支持，各村村长、部落会主席。部落史组长和族人们的支持，让一部落一纳古墙的政策能够得以实现。秀林乡赞赞赞！记者邱文学报道。